2米3，430斤，大个的饭量到底有多少？哇，大包子，我吃了吧！来，你们看看这88斤大包子啊！我先给你们来一个，看看怎么样？这玩意儿。兄弟们，听说沈阳有大包子，大胃王来，他也只能吃一个，这完全是没把我放在眼里啊！我必须点2个尝尝啊！这是没有什么底气的，放大点，我也害怕。那个，你家那大包子有吗？行，我来2个。牛排咋卖的？牛排68斤，我来3斤。3斤，不能够。哇，这个大肠的，这一盘都给我吧，来1盘。我去，这肉，这咋卖的？ 70斤，我来2斤，吃一大锅，太板正了。这一大锅全是肉，哇，大包子，我吃了吧？这个包子够用了啊！这个包子，妈，先让你们看看这88斤大包子啊！我先给你们来一个，看看怎么样？再是调料，这玩意儿小。不错，这肉馅瞅着还行哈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交代。给你们看看里边肉馅。我去，3口没见下呀，这包子。这3口下去，他也只剩个皮外伤。这整块大牛排，这还是过瘾啊！这牛排还得吃点厚的，我跟你讲。别说吃的，看着都过瘾，是吧？哇，还得是血肉快乐哈。再来2口大包子。包子得吃大个的，怪不得人长大。不吃饭了，大哥一直在监督。差点噎死我了。有点行。哎呦，来一块牛窝骨，全是胶原蛋白。老板，哎，牛窝骨再给我加一个，然后这排再给我加6个。哇，你这今天消费有点高了，今天。好不容易吃肉，你不让我吃过瘾了吗？我这老烂乎了。太香了。都拍啊，都拍我的盛世美颜。口碑。来块霸王鞭，跟我印象中的不太一样的这玩意儿。我以为是那个鞭是吧？理解错了，我跟你说啊。该说不说，这么吃有点费肉了。今天有广了，今天有广了，哇，直接上手了，锅里捞了啊！哇，咋炫的真干净？哎，你要给我来份杂的饭呗？得上主食了，吃肉不行，结尾还得整点大米饭。这么武器不太少，换武器。哎，还是这玩意儿一下过瘾。兄弟们，大家记得合理吃，别浪费。咱们下期见。实时消费880。